我们要观察一个物体，从目前来说只有两种手段，一种是电磁波，一种是引力波。电磁波只能在我们的三维空间里传播，也就是说，即使有其他维度的世界，他们的电磁波也只能在他们的世界传播，不可能到达我们的世界，所以我们不可能看到他们的世界。引力波据说可能会泄露到其他维度，这样就给了我们一个探测其他维度的工具。不过这仅仅只是一种假设，而且引力极其微弱，科学家们迄今也拿不出可以用引力探测其他维度的实验方法，所以即使有二维和四维生物存在，他们也只能存在于自己的世界，和我们的世界没有任何交集。换句话说，我们不可能看到或感知到其他维度的世界，而只能在意识中想象它，通过数学模型来描绘它，通过纸板上的蚂蚁来比喻它。其他维度的生物也不可能和我们交换任何信息，比如在二维生物的世界里，他们可以看到自己的整个世界，但我们却无法窥知他们，因为必得有光线进入我们的眼睛，才能和我们的感光细胞发生作用，将信号传递到我们的大脑，我们才能看到某物。必须得有物理手段探测到二维世界，才能为我们描述它的基本形状和性质。但二维世界的基本粒子和光，由二维世界的物理定律限定在二维平面内，无法到达更高的维度。你敢说二维世界的电子、质子和三维的一样吗？你如果看到二维世界了，那它就肯定不是二维的，而一定是三维的，因为你的眼睛就是为三维而生，为三维而死。同样，三维世界的粒子和光也被三维世界的物理定律限定在三维空间里，根本无法到达二维世界。在同样推理，四维世界和三维世界同样没有任何交集，维度之间泾渭分明，各自独立地存在着。